因为它的位置下降，但是因为蝶狗都躺着啦，那最近都对啊，所以我说蝶狗为什么那个洞都好不了，原来就对，你跟我想的一样，还扩大了那个洞。之前还看不出扩大，但是显然就一定还有打嘛，才会只才会那个是毛我们没有看到，就会被你抓到。它就在里面，一定在里面。我昨天有小鱼喂食，我已经当场告诉他检举。因为它在外面营皮不是那么黏，那个蝶狗不会。这几天因为蝶狗都躺下来，所以就变成可乘之机。多半都是那个茶鱼躺在他旁边。营皮可能就是进。然后竟然还儿子也跟着哇。对啊，这有样学样，哦，这狗真的什么都学。就是。他跟阿姨玩其实也是一种学习，他什么都会学，很好玩。真的蛮辛苦，就是天气那么热。可是我觉得外面有风啊，他们比较喜欢待在外面。整体上不晓得，总之我没有等到他进去，我也知道他有进去了。他那天礼拜天那天，他们进去有再出来吗？那次你不是那天不是说你要等到？没有，后来他们进去了，然后就没再出来了。哦。然后走完。出来在下午3点。哦。那天，因为那天那个通常门一开，蝶狗都冲进去。那几天不知道为什么，蝶狗不是不进去就是。没有，根本就倒地跑了，因为这样子。都是围着。对，上面室外都围着。国外的那种看不到天空。如果说希望他就给一个就好了嘛。10点半就在喂食。通常小鱼买都是买3个。个人的捐款他处理上很麻烦。哦。京都可以。京都他们看到。那个 GL 他们还有一个牌子一个。小小只好可爱呀，好玩呢。对啊，我想说你们会认得的。对，好可爱哦。里面不是都有讲过吗？那都是他自己讲的。哎，老公。大猩猩，看那个大猩猩，那个大猩猩，那是最大的。他没有出吗？那只大猩猩在那里啊。他在骂那个小孩子。对，小屁孩。那个就1倍的吧，1倍大猩猩。我感觉不是同一种。它还小，人家还没长大呢，你看不看？第1倍了，3只。对不对？刚刚超级快。我一直录进去，然后就后置就好。等一下，2个小 baby。你看，哎，对不起，他跑进去找他爸了。去敲他爸爸，哎，起床啊！他跑进去，他有，他这侧着出了。哎，他可以啦，那个。突然发现这里好多人。哎，对呀。鸡啊，猪鸡有没有？那。哦。哎呦，还有，就星星哦，大星星。回来白白的，有刺刺。会画一个。没有画，老师不用画，老师要写字。念的也奶奶啊。出来了，有人要出来了。出来了。哦，2个妈妈，2个妈妈。哦，我们小声，我们小不可以，不可以。哎。美丽。我第一次看到一家5口真的。哎，对。然后还面对面，好可爱，一脸朝我。那一条最大。一直低哎。所以他都搬在他妈妈身上。他吓一跳啊，他吓到了，所以。哦，舒服的，真的。他大便，靠屁股。大便呀！哎呀。闻自己的便便一下，然后丢掉。这个屁股给你转过来。我第一次我看那个老虎牙脸。他在警戒了，他在警戒。他是不是
是在看你的黑镜头，然后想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刚刚那一个人给他丢不知道什么食物，结果拎过再吃，拎进来。对对对。没你仔细看另外一只但是不可以，哎。有，因为怕吃坏肚子啦，哎。他们有营养师计算他们的一天的那个。一天配料多少？啊？一天配多少给他吃？不是，这动物园已经有人在养了，我们本来就不可以丢东西进去。对。爬下去了。哦。他去捡吗？他去。是哦。哎。你看迪亚哥的脸。哎，对呀，他。你可以这样看他，不然他平常就看不到。哎，对啊，平常看不到哦。平常星星的，他。妈妈下水打我。小的牙齿下去了，小 baby 下去了。他在找他，他们已经睡蛮久了，哎。妈妈已经下去了。对，一直。那一只妈妈是哥哥的妈妈，我现在看得出来了，哎，看得出来啊。白毛的就会是这个白毛的妈妈，对不对？对。白的大嘴的一只，因为它照顾了在它身上。然后那个 Lingo 比较远，就是这个妈妈。两只都比较像妈妈。我们木栅动物园都有2只可以看银背。好酷哦！那你看，但一直抓自己的身体啊，好可爱。2只长大，我们就可以看2只，对，看到2只大猩猩，银背的，对，很酷哎，很酷，对。好重啊，好可爱。哎，他脸上长很好笑，他长得脸很像爸爸的脸，他慢慢会更像爸爸，会像爸爸，对。